公司长，但今卖九年以来是化工要两年变四年，按个即卖算是逼出工。新闻局的员工因为跟着市长的行程，超时工作，扣劳工局罚200元。市府初头违反劳基法，对此但今卖再起并无回应。按个新闻局表示，会面对罚款，保障能力。高雄市长陈其迈十一号透早来到三民区参加运动中心的活动，身躯边对着新闻局的摄影师一直翕相，这是市府的行程。但地方首长的市政行程无分早暗，随行的摄影师嘛爱到场，却出现超时工作的状况。市府员工检举，新闻局摄影人员正当十二月加班超过46点钟，违反劳基法。该单位劳工在109年12月。当月的加班时数超过法定时数的46小时，所以我们依法予以裁处20000元的罚款，并公告。劳工局二月公布的违反劳基法名单，除了新闻局，阁有市立民生病院、台电等等，拢被开罚20000元。面对市府员工超时，被劳工局裁罚，陈其迈透早无回应。市员认为新闻局应该检讨工作分配，以免带头违法。申请比照1999年，台北市政府的案例，那申请弹性工时，同时我们也启动劳资会议，那么协商相关的劳动权利。市长硬在拼他的市政工作都没有错，但是在市府的人力调度上面，可能要更符合劳工劳基法的需求。新闻局强调该发的发，摄影人员嘛保人保好啊，至少有3-4个人轮流调度，工时问题已经改善，会继续维护员工的劳动权益。记者陈焕武、柯正准高雄报道。